李亚林乘机前往澳大利亚的时候，日本的诸多忍者也纷纷出动，即刻前往华夏。得益于华夏近年来的免签政策，几百名忍者无需办理任何前置手续，直接带着护照便从各个机场乘坐伊藤家族提供的包机前往华夏。苏若离没等这些忍者抵达，就已经先带着何家人开始调查。他向姐姐苏之瑜借调了几个苏家的安防人员，由他们黑进了汤臣一品的监控系统以及道路监控，第一时间调取了这2天所有的监控录像。当他们分析这些录像的时候，很快就找到了萧初然一家乘商务车离开的画面。可是让苏若离惊讶的是，这辆车在经过监控探头的时候，车窗竟然完全拍不到内部。后排窗户本来就是很黑的隐私膜，完全看不到任何车内的景象。可是前排挡风玻璃在监控探头下，竟然莫名其妙成了镜面。苏若离原本也并没有过于在意，但当他在监控中不断追踪，追到高速公路的时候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。高速公路的监控并不是全程覆盖，监控画面是一段一段的，每一段中间都至少间隔1公里以上，所以上一个监控画面里，萧初然乘坐的车还在画面中被捕捉得非常清楚，下一个监控画面里就出现了7辆一模一样的车。苏若离顿时惊呆了，他脱口问道：怎么回事？这些车从哪里冒出来的？苏家的技术人员解释道：二小姐，这些车都是忽然出现的，似乎是之前就已经在路上等着了，只是他们之前都没在同一个画面里，现在全都汇聚到了一起。苏若离放大画面，仔细盯着每一辆车，皱眉道：这些车看起来一模一样，都没有牌照，也没有任何与众不同之处，这一下就无法断定叶太太究竟在哪辆车里了。接着下一个监控画面，同样的车还在增加，继续沿着监控追踪。技术人员一脸懵逼地说：二小姐，这里同款的车辆还在不断增加，而且我们发现他们在监控中的画面一路都在不停地互相超车，拍不到的时候恐怕也是一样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基本上不可能定位出究竟哪一辆才是目标车辆。苏若离神色凝重，对方不但有备而来，而且准备的有点过于充分了。另一位技术人员脱口道：二小姐，从这里开始已经有车下高速了，我们要不要沿着下高速的车辆继续追踪？苏若离道：我们根本无法区分出哪一辆才是目标车辆，如果每一辆车都要追踪下去，单靠我们这些人怕是根本不够。说罢，苏若离想到一个细节，连忙问：快看一下他们下高速走的什么通道，是人工通道还是 ETC？ 技术人员将收费站的视频画面调出来，说：二小姐，是 ETC。 苏若离感觉抓住了线索，说：就算车没有悬挂拍照，办理 ETC 的时候肯定也要留下车辆信息，查一下 ETC 系统里的记录。技术人员在电脑前一阵忙碌，随即说道：查到了二小姐，车牌号是金陵本地车牌，号码是 CK196。 苏若离激动地说：那赶紧查一下这个 CK196 的登记信息。对方回复道：车主名叫肖长坤，登记的车辆信息是一辆劳斯莱斯库里南。肖长坤？苏若离皱眉说道：这怎么可能呢？苏若离自然了解肖长坤的情况，他知道肖长坤有一辆最贵的劳斯莱斯库里南，为什么这辆商务车会使用他的 ETC？ 于是苏若离问：现在的 ETC 可以无损拆除了吗？我记得以前拆下来之后就不能用了，必须重新激活。一位工作人员说道：现在 ETC 宽松多了，不需要去指定地点安装，网上买了就可以直接邮寄到家，而且还能待激活。以前的 ETC 有一个弹性开关，粘在玻璃上之后就激活，从玻璃上拆除之后，弹性开关打开就失效。但现在从网上买的话，卖家可以直接用硬物把那个弹性开关粘起来，这样就不需要贴在玻璃上，放在哪都可以。苏若离有些惊喜地说：那这么说来，
肖长坤是把库里南里的 ETC 拿到了这辆车里。说罢，他立刻吩咐，给我盯紧这辆车，我要知道他去过哪些地方，最终去了哪里。好的，二小姐。苏若离还以为自己一上来就找到了线索，可没想到的是，很快又有一位工作人员说道，二小姐，我这里也看到一辆车下高速了，他也是走的 ETC 通道，我在系统里查了一下，他的 ETC 信息也是 CK196。怎么回事？苏若离忽然感觉有些不妙，连忙问，他们难道复制了肖长坤的 ETC？ 技术人员说， ETC 的逻辑就是加密钥匙，对普通人来说，想破解它很难，但对专业人士来说，破解起来很简单，只是破解它没什么价值。理论上，只要能将某一辆车的电子标签全部破译出来，就可以复制。苏若离刚刚涌上的一点欣喜瞬间烟消云散，他叹了口气，说，如此看来，这些一模一样的车，用的也是一模一样的 ETC 标签，如此一来，每一辆车都无法洗脱嫌疑。技术人员神情凝重地说，二小姐，同样的车还在增加，现在已经至少30多辆了。苏若离想不出应对方案，赶紧把情况发给叶晨。当叶晨看到那些监控画面时，同样惊得目瞪口呆。他没想到，唐四海为了转移肖初然一家3口，竟然如此大费周章，看来是真的不想让自己找到肖初然了。心急之下，叶晨赶紧将苏若离也拉进群聊，同时将苏若离发来的视频都转发到了群里。李亚林此时正在飞机上，由于是安家的私人飞机，飞机上有高速网络服务，他在看过这些视频之后，立刻回复道，叶少爷，我从业这么多年，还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阵仗，而且这一招太精明了，所有车一模一样，等于把我们的任务量翻了几10倍不止，情况不妙啊。叶晨问他，李探长有什么好办法能够加快甄别吗？李亚林思考许久，忽然灵机一动，道，我把这些视频发给 AI 模型吧，看看它能不能分析出什么问题。